小小要求，就是我们在情感上都会请大家来看，如果我不能用电话，我叫天君。说哪里要加强还是什么？有没有成功？好，谢谢。我靠！看。我都看一下嘛。示范的人来做一次，这样可能会比较清楚一点，可以吗？我快动作，再给你。
行，好好好。那我怎么说要有能力的来呢？有那么简单，随便找个人就可以做的。八位，今天八位。
基本上可以啦，都给了，我就给了。下次跟我点一下。是。来这边请，来公安，对的，你好，你好。这个棉花怎么这样子？新进的义工先。好，谢谢。那先选几支？这棉花帮我拿着，帮我拿收到。那没人用，那我来干。快点。这是义工，这样。快。我们还有个师兄，那就希望结束了。其他的义工就可以排了，没关系。来，义工，从最最之前的义工先排队。通讯上班，这叫什么？
叫啥名字？嘉华，田嘉华，田嘉华，不是吴嘉华，不是吴嘉，要给他电话吗？给他。在干嘛？在做红烧肉。好好看，红烧肉，这是家庭主妇。我在。我在。行，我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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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个爸爸加一点那个香肠，还是菜什么的，菜加。自己。
怪我最近好像都没什么看到你赚钱。最近那个手有受伤，脚是受伤，会拔河。嗯。然后我觉得，要仔细啊。区吧还是什么？社区。那附近还是区公所，搞不清楚。反正就他们家，就是那个在戏子那边。他要拍照给我。对，然后因为他们也遇到，因为很早就参加了。好了，你这边吗？不是啊，我就换一下张志勋。来，张志勋。那就换人叫电话。然后那个蒋师兄跟慧吧，好嘞，卖一块钱，来下一位，这子欣他有点名，其他人不？我知道我有点名，蒋、还有蒋师兄跟慧吧，没有，刚才还有鲁哥，鲁哥是公。直接进啊！那个留一朵给那个美军，美军最近状况不好。蒋师兄跟桂拔，桂拔不要。给美军啊。郭文胜也可以，郭文胜也可以，只是没有莲花。不用了。有点美军的，美军的。那边还有，确定吗？哦，外面是火灾，对不对？你是哪里的村子？我要看你的眉头皱一下。对不起，后退一点，快撞到太极了。完整的内容，请加入会员。希望能够继续支持哦。